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今天篮网队76人比赛的赛前，记者突然爆出欧文因为个人原因缺席比赛，纳神无奈将勒维尔提上了首发。本以为76人会兵不血刃拿下比赛，但最终在勒维尔和乔哈里斯的带领下，篮网逆袭76人，创造了一个不大不小的冷门。赛季至今，纳神当主教练收获的赞誉不少，两次的阵容变动都收到了不错效果。可惜两次变阵都是被动的，一次是杜兰特被隔离，一次是今天欧文的无故缺席。杜兰特不在，篮网赢了爵士，尴尬的是杜兰特，当杜欧都不在，篮网赢了东部第一。别忘了，在杜欧都没来的时候，篮网就是一支季后赛球队。对于欧文的缺席，篮网主教练纳神表示他不知道欧文为何不会出战今日比赛，目前他还不清楚欧文的个人问题是什么。他联系了欧文，但没有收到回复。欧文在比赛前给队友都发了短信，赛后勒维尔等人也都支持欧文的决定。据一家不太靠谱的媒体报道，欧文身边的知情人士透露，欧文今天缺席比赛的原因很简单，就是他自己不想打了。欧文离开的原因未知，但他确实没和纳神打招呼。很多人说欧文这次缺席大概是因为球队想轮休欧文，又不想被罚款，但纳神的话基本上就证明欧文不是轮休。欧文之前也有过这样的情况，18年他还在凯尔特人时期，也是在赛前突然说因为个人原因缺席。当时的欧文在凯尔特人带得一点都不开心，带领球队无法赢球，队内的年轻人都不服他，加上祖父去世，欧文心情低落，于是选择了离开。今年复赛前，欧文也是说自己不会参加复赛。那时的欧文心里想的都是生活大于篮球。昨天美国发生的事大概也让欧文产生了类似的感叹，需要时间去消化，再次选择了离开。不太想评价欧文今天的个人原因，毕竟只要说点什么就会被扣上欧文黑的帽子。星期三我们还在吹欧文在杜兰特缺席的情况下也能超神发挥，欧文在场上的表现没一点毛病，赛季至今场均 27.1 分 5.3 篮板 6.1 助攻，和杜兰特两个人打得很开心。篮网正在走出之前赢不了球的困境，但场下的欧文似乎永远都和主流的价值观格格不入。不想打比赛可以，但起码和主教练打个招呼。欧文起码还得继续缺席下一场打灰熊的比赛，因为他不会随队去客场。希望欧文处理完自己的事尽快回来吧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。